我是希望能够有个伴儿，我们都有过一些过去。本来我想自由自在的过一个人的生活，我跟他都是很理性，我只是讲一大堆。我第一个反应我就在摔花盆，这是我错的地方。五十多岁的人怎么不成熟到这种程度？爱的万物论每周一到周三晚上11点，好好看看我。